镜头前高大潇洒，实际上头大肩窄瘦矮，这九位男星太可惜。娱乐圈中向来年龄是谜，体重是谜，身高更是谜中之谜，因此在过去不少男星看上去高大威猛，实际上身高不够，身材比例不好，都是他们心里永远的痛。一、黄晓明。黄晓明和杨颖官宣离婚以来，似乎也有一把精力都放在工作上，对于自己的形象管理更是下了狠功夫。黄晓明的官宣身高为1.79米，这个身高在娱乐圈绝对属于优秀了。不过一直以来，网友们对黄晓明的身高都颇有微词，认为他谎报了数据，于是多年来展开了侦探般的侦查。但其实黄晓明即便没有1.79米，也有1.76米左右的身高，为什么他总是看起来不高？其实是因为他的身材是非常典型的55分，从下图可以看出他的腿和上身几乎平分，后面的工作人员站得远远的，但腿依旧是已经到了他的肚脐眼，看着就比黄晓明要高大很多。但实际上黄晓明的身高真的还可以，不至于到矮小的程度。只能说55分的身材硬是让黄晓明接近1.8米的身高看着就矮了好几厘米，导致大众看到真人的时候会觉得和印象中的高大帅气不一样。二、肖战。提起肖战，必定就会想起他的成名作《陈情令》。肖战后来拍摄的现代剧却远不如《陈情令》火爆，其在余生多指教中和杨紫搭配，两人同属于电视剧圈新生代领军人物，颜值上是受欢迎的偶像剧搭配。同时肖战官宣身高1.83米，故而肖战明明和杨紫有16厘米的身高差距，肖战从身高优势就该有一种可靠感和守护感，没想到画面一出来，他看着比杨紫还要瘦弱。归根到底还是因为肖战的肩膀太窄，在《陈情令》里他也曾经暴露过自己这个缺点，只是当时并没有太长的镜头和旁人的对比，倒没有引起大家的注意。如今看来，他双肩往里收得夸张，古装的造型看着还显头大，夏天衣服较为贴身，更是不好加垫肩之类的设计。肖战这1.83米的身高时常会被拍成头大的小个子。同样是1.83米的魏大勋和肖战站在一起，肩膀要比肖战宽许多，尤其旁边还有个1.88米的胡一天，更是显得肖战肩窄瘦弱。三、罗云熙。罗云熙也是凭借古装造型出圈，五官犹如画般精致，让人忍不住多看他两眼。但脱去层层厚重的古装扮相，则会发现罗云熙太瘦了，以至于看到他全身的造型师，会让人觉得脑袋上的皇冠太大太重，似乎随时都会顶不住的样子。对此，网友们也评价罗云熙的古装美则美矣，却也因为瘦得只剩下骨头而难以转型。罗云熙多次生图都被网友指出，这面相分明就是瘦脱相了。罗云熙的发量还不少，时常做的是飘逸的卷发，想要营造出一种不羁的感觉，然而这只能让他显得头更加大，满屏都只能看到罗云熙的头。罗云熙曾经也自曝自己身高1.77米，却只有110斤左右的体重，这个身高体重比例要比很多女性还要轻瘦，而放到这样一个大男人身上，直接就让罗云熙瘦的脸颊凹陷，身上骨架毫无肉量，显得他就瘦剩下头了，自然头也显得更大。四、朱一龙。朱一龙的长相十分硬气，一双会说话的眼睛偶尔孩子气，偶尔又充满霸气，可以说是个塑造感很强的演员。朱一龙的官宣身高是1.8米，初期着实吃了一波身高的红利，没想到后来也正是因为这个身高而备受争议。他和成龙同框的时候，且不说他的发量多且蓬松，光是他比1.73米的成龙差不了多少，就说明身高有水分的嫌疑。同时朱一龙的身材比例也不是很好，我们一般说高大帅气的男星不是8头身就是9头身，而朱一龙则是妥妥的6头身。同时也因为其有探颈的习惯，本来就不修长的脖子稍不注意就像是脑袋直接放在肩膀上一样，非常影响气质。对比大家都公认的长腿欧巴，腿线一拉，显然朱一龙的腿距离真正的大长腿还是有一定距离的。活动的生图更是一言难尽，看得出来朱一龙当天想走时尚怀旧的路线，却硬生生的穿出了土意，稍微驼背的样子更是气质全无。五、易烊千玺。易烊千玺从2013年以 TFBOYS 组合出道走红，官方身高为1.78米，小小少年长成高大帅气的青年，这也是能让粉丝们死心塌地的最主要原因。单看易烊千玺的影视作品成绩单，不管在新生代还是和大部分前辈 PK， 都是妥妥的王者级别。然而走红的作品越多，其身高则更是令人质疑，因为其出圈的角色无疑能表现出他的身高。与吴京同框的时候，1.78米的易烊千玺身高看着要比吴京还要矮上一些。
易烊千玺凭借《少年的你》横扫当年电影圈，当时最红的四位男星同台领奖。最年轻的易烊千玺不仅仅没有凭借天然的胶原蛋白优势碾压哥哥们，甚至穿着全场最厚的鞋子，还是在身材上都被虐惨。总的来说，易烊千玺看着就像典型的1米7男生的身材，双腿短且细，身材比例55分，和其他男星合照的话更是吃亏到不行。六，张艺兴。偶像团体出身的张艺兴，尤其还是在韩国进行过各种训练的，其穿搭总是走在时尚最前线，加上精致的五官，时常会给大家带来眼前一亮的惊艳。张艺兴在《精修图》里面展示的时尚帅气，却在《生图》中彻底陨灭，落差之大令人感到惊讶。以下是其在某红毯的生图，可以看到张艺兴穿着精简干练的黑色套装，但却丝毫没有干练的气场，反而上身看着比下身长，腿短的连裤子都撑不起来，满是褶皱，十分尴尬。张艺兴的身材比例不完美，上身和下身的比例甚至是6:4的程度了，1米76的身高也不算矮，却几乎没能躲过任何路人视角。如果不是颜值还算出众的话，在路上也很难辨识出他身上的明星气质。张艺兴曾经和关晓彤在《好先生》中有过合作，1米73的关晓彤和张艺兴站在一起的身高差倒是也合理，足以推断张艺兴的身高也算真实。然而差不多的身高，视觉上张艺兴却是个十足十的小短腿，令原本要比关晓彤还要高的他看上去反而要矮上2厘米，而关晓彤的腿更是要长到张艺兴的腰间了，可见比例对视觉身高有多重要。七，鹿晗。鹿晗的颜值还是很吃香的，当年还是他率先掀起一股鲜肉风，回国初期更是风头一时无两，脸上的婴儿肥搭配上精致的五官，一张标准的童颜脸把一众少女吃得死死的，其巅峰时期的状态至今依旧无人能比。鹿晗虽然拥有一张神颜，却没有与之匹配的身材，在其出道初期可以看出颜值帅到发光，往下看确实一言难尽的瘦弱身材，尽管能看到手臂上隐约的肌肉线条，却依然过于瘦小。其在出席活动的时候，生图也常常被拍出小矮人的视角，倒是衬得旁边的保安叔叔高大威猛。鹿晗本人也是对身高很不自信，和众多男明星合照的时候都要垫脚来掩饰自己的身高，下图和王祖蓝合照的时候，他也是把脚垫得高高的，光看头的话确实很有效果，实际上把腰线一拉依旧和王祖蓝相差不远，这就有点虐心了。同时鹿晗还有驼背的习惯，脖子习惯往前伸展，久而久之他的状态基本上都是佝偻着背的，本来就不怎么高的他就显得更加矮小了。大王源。首先看看王源的硬照，比起易烊千玺，他更像是书画中走出来的美少年，精致温婉却又带着些疏远感，许是常常看到他文学方面的宣传以及国际场合的正能量活动，总之形象上是个妥妥的五好青年，甚至看着要比其他成员更贵气一些。王源身高官宣是1米75，不少网友也对此提出了质疑，早在其和1米68的迪丽热巴同框时，两人的身高不相上下，且热巴还是穿的平底鞋，完全看不出来两人之间竟然有7厘米的身高差别。王源本身个子就不是很高，两条腿看上去更是像竹竿一样瘦小，即便身上背着名牌包包，一身潮流打扮，却丝毫没有精修图里所展示的贵气，反而有种上不得台面的小气感。其实王源的腿长比例要比易烊千玺好，无奈真的太瘦小了，坐着的时候就很容易造成上身远远大于下身，原本还不错的身材比例瞬间变成了小短腿。九，华晨宇。华晨宇的颜值其实挺有少年感的特色，尽管出道的时候没有特意去做形象管理，显得有些普通，但走红以后经过一番改造，还是挺有时尚明星那范儿的，加上他的五官生得不错，后来倒是也真的圈了一批颜值粉。华晨宇官宣身高是1米72，按照我们对娱乐圈身高的规律，估摸其真实身高大概就是1米68左右，算是矮小派男星。华晨宇身材最大的问题还是宽肩窄胯，过宽的肩膀将他原本就没优势的身高直接在视觉上更是矮上加矮，胯部窄小也让他的腰线不容易凸显，本来还可以腰腿比例却要精心打扮才能凸显了。当然比起出众的外貌和完美的身材，实力才是最重要的，希望他们能够更加专注于提升自己的专业实力，给大家创作更多更好的作品。